火热的。经典回顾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张镇麟去年的扣篮大赛，5分钟来回顾一下张镇麟最精彩的表演。原地跳，第一次，这是原地大风车，非常是邓肯吗？这是对，原地抡了一个大风车，复制邓肯原地大风车，这起跳有点强啊。看一下，哇，定格，再看一下，哇，真可以呀、高诗岩紧抱着赵睿啊，这是第一扣，接下来所有的目光就聚焦到今天全部50分。第一轮50分，这轮其实看第二轮很大，第二轮有队友的配合，这是赵继伟吗？这是赵继伟跟张镇麟的配合，侧抛，哎呦，接球大风车，接球赵睿这表演有点夸张了，还是原地倒下，非常的好。这个关子卖的就自己也做上了俯卧撑，新秀赛开始之前，我们前方的是跟赵继伟，没问他，你今天找队友帮，果然跟赵继伟配合，明天会有，但今天不好说，这不还把纪委捞来了吗？对。这赵睿，哇，这动作确实很潇洒。MVP 的评选，再到这个预赛阶段，看到的张镇麟的表现，他的很秀啊，以及他的赵继伟抛的也好。怎么说，迎接这种哇，高诗岩都在这儿，对，就是机会。武昌泽都是影帝啊。而他自己演的，赵睿直接倒地跟很精彩。胡明轩。转身的一个距离没负责。哇，这是一个360转体，就是这种视觉冲击力太强，因为晶晶她不光是跳得高，她往下。哇，赵睿跟胡明轩直接飞了出去，还有孙铭徽。其实这也是徐勇当年扣篮的特点。没有啊，50分。真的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有一说一啊，对，你就不用假谦虚，你这真是要有力。再看一下，爆发力。哇，360之后转体大风车，拿到了一个50分。这个50分，我觉得就这个很秀啊，很好打，没有什么疑义。如果你有20分，身体舒展度很好。这个高度，其实最后大家看扣篮，有些时候那种看着特别舒服。哇，3个影帝，我天哪！砸到篮筐里面那下那种爆发力，啪那下，哎，对，所以郑浩哥离这个今晚第一次再看一下预测越来越近了。哇，罚球线起步，哇，高诗岩疯了一样。对，这来看看啊，这至少啦啦队的这个阵容身价就很高。没错，啊，罚球线里所有人都冲了出来。一个滑翔的大风车，现场还给到了郭艾伦。但是根据昨天晶晶自己说的话，这身体素质确实很强。配合，哇塞，有点强啊！昨天反而是有了赵继伟的罚球线起步，大风车扣篮，复制乔丹和扎克拉文。他昨天说的是预赛不知道，但是决赛一定会有人。哇，所有球员都冲出去了，纪委就已经跑出来。高诗岩更是疯了，我天哪！名额先用到了昨天，高诗岩没有问题。最后大家拼的是还有赵睿、胡明轩，这都疯了。看看张镇麟领奖，全明星扣篮大赛的冠军给张镇麟颁奖。这是颁奖礼，合影留念，扣篮大赛冠军，确实很强。